在我们那儿有个习俗，男女有情就会一起埋下一坛合金酒。我的爱人为了体现他对我的爱意，订了全村最大的酒坛，并约定成婚那天一起开缸。恋爱10年，沈冕终于为我们那坛酒办了起封礼。阁下，快去啊！10年了，这坛酒终于要开了。就你瘾大，喝吧！我可警告你啊，喝了这坛，你自己那坛合金酒可不许开了。江年年昨天发疯说酒瘾犯了，要开他和祝昭埋下的那坛合金酒。爽！咱们都还没结婚呢，轮得到他俩。等会儿我再酿一壶埋起来，到时咱们俩一起开。祝家闺女这酒都埋了10年了，怎么被别人喝了？难得村里热闹，都盼着办喜事儿，现在的年轻人真是乱来。那姑娘脸丢大了。可以啊。行了，江年年又不是咱们村的，就爱喝点，你跟她计较什么？姐，你也知道我和江年年的合金酒才埋了半个月，你别这么小气。云旭和祝昭不知道，就在刚才，我也喝了别人的合金酒。尝尝。20年陈酿，这味道太好了。好啦，别闹了，一坛酒而已，咱们不小气。走吧。我就是嘴馋，想喝口酒嘛。你把大半个村子都喊来，不知道的还以为要结婚呢。何夏姐，这还有一口，你喝不喝？10年陈酿，全村找不到第2坛呢。何夏姐，你就是气我也不能杀了他呀！多少人看着呢。阁下这就不对了，人家小蒋可是跟你弟埋了合金酒的，未来弟媳呀！当着全族的面失手，这属于砸祖宗脸面，太过了。姐，你干嘛？年年不就是喝了你几口酒吗？你真是摔坛子。年年这么贪酒，还特意给你留一口，你非要闹成这样。差不多就行了，快跟年年道个歉，这事儿就算了。道什么歉？你们眼瞎吗？明明是他先松手，酒他喝，坛子他摔，到头还得何夏道歉，脑子有病吧？周成，你一个外人别掺和。我外人？那江年年不是外人，瞧你们护犊子护成什么样了。我的酒，他给我留一口，他摔了坛子，我还得道歉，是这个意思吗？年年不是外人，别闹笑话。我已经叫人买新坛子，回去咱们重新埋10坛，以后随你怎么摔，行吧？不如分手吧。哼，1周前你自作主张通知全村来参与起封礼的时候，怎么不提分手？何夏姐，是我事儿多，我嘴馋，你就不要为难冕哥了。走，站住！你们干的好事！族长爷爷，不就一坛酒吗？不就一坛酒？合金酒是夫妻喝的，你当着全族人的面随便给人喝了，你眼里还有老祖宗吗？族长爷爷您别生气，我听说恋爱谈酒的结不了婚，万一冕哥不打算结婚，按规矩酒得砸了。这10年的酒多可惜，我才喝的。规矩就是规矩，不埋可以，但别把老祖宗的规矩踩在脚下。开祠堂，把族老都叫来。哥，算了，年轻人不懂事儿。就是新社会了，别太较真儿。你们当年高考结束，求我这老头主持买酒仪式，我今天把话撂这儿。酒既然开了，要么把婚期定，要么我把你们从族谱上划掉。村长油盐不进，跟不上时代，咱们犯不着跟他硬顶。按规矩，女方摔酒坛，婚事作废，你就说是你摔了酒坛子，我们重新买，重新开始。姐，怎么？你真想被踢出族谱？赶紧按冕哥说的办啊！别跟老古董较真儿，低个头就过去了。瞧，连我的亲弟弟和竹马都觉得我10年的等待不配得到一场婚姻，他们宁可让我背锅，都不让沈冕娶我。族长，我婚期已经定了。你胡说什么？定下来了，那刚才闹什么？这不是好事吗？定了就好，什么时候？我给你们看日子。后天。后天？这么急？人家小夏等了10年，能不着急吗？何夏姐，结婚是2个人的事，婚期不能你一个人定，总得和冕哥商量吧。各位族老，何夏在和我闹脾气呢。
我们还没定婚期，要先回去商量一下。人家姑娘等了10年，酒也开了，婚期定了是好事，你还想拖？那恭喜冕哥了。念念，我父母早逝，后日大婚还请族长爷爷主持送嫁。阁下，你是不是气傻了？那种渣男，你何必强行结婚？你就非得嫁他，图什么啊？听我一句劝，别赌气。我没赌气。那你干嘛定在后天？程程，多留2天，当我伴娘。行吧，虽然这次只说是起封礼，但我还是偷偷把伴娘服带来了，我就怕万一呢。好啦好啦，先回去吧。天啊，阁下，你居然连嫁衣都偷偷带来了！你等了他10年，为了他就这么委屈自己？程程，谁说我要嫁给他了？祝贺夏，你什么意思啊？后天？你问过我吗？我什么都来不及准备。我就知道，你刻意请半个村子的人，连族长都搬出来，不就是逼婚吗？10年前买酒的时候我就该想到，你这种人沾上了就甩不掉。阿姨，酒坛子你一定要留给我跟何夏。何夏，我这辈子就认你了，谁都不许碰我们的合金酒。你年纪不小了，所以才搞这么大阵仗逼我。可你有没有想过，年年有多无辜？他不过是想喝口酒，你至于把他架在火上烤？现在全村都觉得他坏了规矩，以后他还敢嫁过来吗？随便你什么时候结，后天不适合你，你就换一天。夏夏，我知道你急，我等会儿就给我妈打个电话，让她找个日子，行了吧？妈，记得打电话跟何夏说，测了八字要等多2年就行。何夏那脾气你还不清楚啊？你按我说的办，说今年结婚对我不好，他一定答应。分手也只敢停在口头，过了2天就没事了。何夏，我妈说。夏啊，酒的事儿阿姨听说了，委屈你了。但阿姨找人算了，大师说阿冕近2年如果结婚会破财。阿姨，我明白的。天啊，祝贺夏！你穿婚纱也太美了吧！发个朋友圈，我们的新娘子可太美了，坐等花轿。脸哥，你和夏姐没事吧？没事儿，她闹脾气呢。我已经买好了酒，等我重新买酒，过2天去城里哄哄她就好了。行，还是你有手段。冕哥说什么呢？冕哥，我还挺喜欢你们这儿的，要是能嫁过来，会很幸福吧？阁下，你看，大家都说好看，点赞都快爆了。阿冕，你咋还在这儿？怎么了？不是，小夏今天结婚，族长亲自送嫁，那8抬大轿都去了，你这新郎怎么能在这散步呢？你说谁结婚？哎呀，就你们家小夏嘛，村里还能有几个小夏？不说了，我得赶紧去占个好位置。曼哥，你别听王榕树瞎说，和夏姐昨天不是拉着行李箱回城了吗？对，她昨天已经走了。村西头那个丫头叫李小夏，肯定不是何夏。10年的时间像一张密不透风的网，她走不远的。过2天，她自己就会收拾好行李，重新走回来。何夏那丫头听我说，结婚破财要推迟2年，连一句质问都没有，只说了句阿姨，我明白的。那不是妥协，那是一把钝刀，无声无息地切断了最后一点联系。对不起，您拨打的电话正在通话中。冕哥，怎么了？王叔年纪大了，肯定是听差了。和夏姐昨天走的时候，拎着那么大的行李箱，我亲眼看见的。她回城里的高铁票估计都买好了。这是我昨晚连夜以3倍价钱买的最好原浆，我重新买下，她一定会感动的。冕哥，你别自己吓自己了。和夏姐那么爱你，全村人都知道。她等了你10年，青春全搭进去了，她怎么可能说结婚就跟别人结婚？就算她真要赌气，
这10年的感情，他舍得割肉吗？年年说的对，10年不是一句轻飘飘的话就能抹去的。何夏心里全是我，她要是真嫁人，以她的脾气，绝对会闹得满城风雨，怎么可能悄无声息的在祠堂办婚礼？更何况她能嫁给谁？这村子里谁配跟我抢女人？走吧，勉哥，咱们还是赶紧去帮何夏姐把合金酒买好。等会儿我拿手机给你全程录视频。住手！你姐呢？勉哥，你咋还没去祠堂那边？年年，你昨天说的话真的确定了，不和我好？祝昭，我不都跟你说清楚了吗？我心里有人，你一直都知道的。之前买酒的事儿真的只是个玩笑，大家图个热闹而已。你姐呢？我姐不是一直和你住在一起吗？你都不知道她去哪儿了，我怎么知道？她昨天回城了，连个电话都没给你打。没有啊，她走就走呗，有什么好担心的？他又不会真跟你分，吵了10年了，哪次不是过2天就和好？勉哥，也就是你脾气好，我姐那个人就是作，你越惯她，她越来劲儿。要我说，这次你就别搭理她，晾她几天，她没那个胆子真分。没事儿，我不饿。昭昭正在长身体，得吃好点儿。我要省钱给她买复习资料呢。那个吃着姐姐用白水面条省下来的钱读完书进了好公司的祝昭，现在竟然站在这里骂她作！我突然发现，除了我沈敏和夏在这个家里，竟然什么都没有。祝昭，他供你读完高中，供你上大学，帮你找工作。现在你说他作，那是你亲姐，说话注意点。我。哎呀，勉哥，你别这么严肃嘛。祝昭就是嘴快，男生说话不过脑子，肯定没别的意思。他也是替你们俩着急，毕竟这合金酒的事儿闹得大家都不愉快。是，勉哥说的对，我姐确实不容易，我不该那么说她，我就是没话找话。对了，勉哥，你们真不去祠堂看看？听说排场大得很，不知道是哪家的大户人家结婚，连族长都亲自出面了。咱们村好些年没见过这种规矩的婚礼了。你们去买酒，我得赶紧过去了。大路上人多，肯定挤不进去。我从窄巷子抄近道。我先去了，去晚了挤不进去，我还得在第一排看吹鼓手呢。好啦，他走了，咱们也走吧。早点把酒买好，我好把视频发给何夏姐。她看到你这么用心，肯定就消气了。为什么我心里这么慌？喉咙里就像卡了一根鱼刺，吞不下去，也吐不出来。母亲说，何夏天的婚期推迟，只说了句我明白的。他没有哭，没有闹，接受的太快了，快的就像在处理一件毫不相干的废品。不对劲，我不想去老桃树下了，我必须去确认一些东西。走嘛，买酒的老板不是说了，这黄泥得趁着正午的日头埋下去，封的才严实。什么声音这么响？是紫铜唢呐，而且是百鸟朝凤。等咱俩结婚，我也请族长把这套紫铜唢呐请出来，吹他个3天3夜，8抬大轿，把你娶进门。这套传了3代的紫铜唢呐，只有族长亲自批的证婚才能请出。这村里已经10年没吹响过了，现在谁有资格办这样一场证婚？哎呦，听这动静，出来了，出来了！快点，别磨蹭了，大红花轿出巷子了，晚了连轿尾巴都看不见了。
夏夏，将来我八抬大轿把你抬进门，风风光光娶你。我一直以为他知道那只是个玩笑，新时代谁还用八抬大轿？没想到他居然当真了。白杜鹃，怎么会是白杜鹃？我见过他，我一定在哪儿见过他，绝不是在村里的酒席上，也绝不是在镇上，到底是谁？这是路。冕哥，你到底怎么了？不就是人家结婚吗？有什么好看的？咱们的事儿还没办完呢，那酒坛子的黄泥都快被风吹干了。怎么可能？这对箱子……年年，你看，这是我妈留给我姐的陪嫁箱，宝贝的跟什么似的，平时我碰都不让碰。天，难道真的是祝贺夏出嫁？怎么可能？她怎么可能嫁给别人？冕哥，那轿子后面的箱子，好像是何夏姐家那对老樟木箱。面哥，你别过去，那箱子肯定是朱昭卖给别人的，和夏姐怎么可能结婚呢？我们现在过去只会让人看笑话。这个下巴，我看了整整10年，我闭着眼睛都能描出它的形状，不可能认错，绝对不可能认错，是他，真的是何夏。冕哥，你到底听见我说话没有？哎呦，这人疯了吧？长不长眼啊？怎么回事？有人抢亲啊！听叫！给我听叫！这不是沈冕吗？他怎么跑来拦轿了？他这副打扮跟叫花子似的。就是啊，昨天在祠堂里，他都把合金酒给别人喝了。现在人家姑娘另嫁也正常，他跳出来装什么疯卖什么傻。朱和夏，你给我下来！你闹够了没有？你看清楚这是什么？这是和解酒，
我新买的，我今晚就要去买的。你不是要酒吗？我给你。这次我不给别人喝了，谁都不给。你要多少，我给你买多少，就你和我，行不行？哪怕教练晃动一下也好，哪怕他像以前吵架那样红着眼睛掀开帘子骂我一句也好，为什么一点反应都没有？我们买了10年，10年啊！你18岁，我18岁，我们一起在镇上买的坛子，一起埋下去的。那天下午是你亲手捧的土，我拿树枝在上面画的爱心。你说过那坛酒只能我们2个开，你说过这辈子只嫁给我，你都忘了吗？你凭什么嫁给别人？极限缠之莲，是阿姨亲手绣的那件嫁衣。妈，求您别绣了，我们去买现成的，您的身体受不了的。那件嫁衣是阿姨用血和命一寸一寸熬出来的，是她留给何夏在这个世界上最后一件能穿在身上的体面。为什么我闻到了一股消毒水的味道？10年前的今天也是这样。阿姨活不长了，今后你要替我把何夏风风光光的嫁出去，可不许让她受一点委屈。这辈子绝不负她！这10年来，我是怎么对她的？我让她在我给的安全感里患得患失。在昨天，我当着全村人的面，把我们亲手埋下的合卺酒，理所当然的给了别人。她现在身上穿着王母的嫁衣，带着王母的期盼，可她要嫁的人竟然不是我了。我现在的样子，简直像个滑稽可悲的跳梁小丑。你下来，我不跟你吵了。婚礼你想怎么办，我们就怎么办。你下来，好不好？我现在的样子，简直像个滑稽可悲的跳梁小丑。你下来，我不跟你吵了。婚礼你想怎么办，我们就怎么办。你下来，好不好？这次我不给别人喝了，谁都不给。以后谁再敢碰你的东西，我剁了他的手。就你和我们重新开始行不行？求你了，夏夏。夏夏最喜欢吵架，这10年里给他一个台阶，他一定能原谅我的100步。这次也一定可以的。夏夏，他要下轿了，我的退让奏效了，他还是舍不得我的。只要他掀开帘子，我就把酒坛放下，当着全村人的面单膝跪下接他，我们重新开始。骂我吧，夏夏，带着哭腔骂我2句，或者委屈的问我是不是真的知错了。只要你开口，怎样都行。沈面，让开。他怎么能用这么平静的语气跟我说话？他怎么能单方面切断我们这10年的联系？不接受，我不让！我们已经分手了，我没同意。你单方面说分手就算分手了？我们埋了10年的酒，全村人都知道你要嫁我，我妈都在给你看日子了。你现在随便找个什么男人就嫁了？你是在拿你的一辈子跟我赌气？如果破不开何夏的防线，我就必须摧毁眼前这个趁虚而入的掠夺者。我要用这10年的细节，把这个冒出来的野男人死死踩在脚底。那个人，他凭什么娶你？他算什么东西？你们认识多久？1个月？2个月？他了解你吗？他知道你不吃香菜吗？他知道你睡觉要留一盏灯吗？他知道吗？
这些关于香菜、关于刘登的琐碎细节，是我这10年攒下的资本，是我唯一能拿得出手的底牌。这个不知道哪里冒出来的野男人，绝对接不住。连晚上睡觉留不留灯都知道，这得多上心啊！是啊，我看这事儿有误会，是不是太冲动了？回答我！他知道你不是香菜吗？他知道你不是香菜吗？他知道你睡觉要留一盏灯吗？他知道你……他知道。因为他认识我20年。20年？那时候他才多大？他知道我不吃香菜，但其实不是我不爱吃。我不吃这个，味道太冲了。是因为你不爱。是因为我不爱。是，我从小闻到香菜就反胃作呕，所以和他在一起之后，他所有的饭菜里再也没有出现过香菜。他把香菜挑出来，不是他不吃，而是怕味道沾到他嘴上再传染给我。搞了半天是他自己自作多情啊！人家小夏为了迁就他，委屈了自己10年，他居然还有脸拿出来炫耀，真是个白眼狼！这种男人换我也得连夜跑路，嫁给谁不比嫁给他强？这男的太不要脸了，都这份上了，还好意思死皮赖脸的拦轿子？他知道我睡觉要留一盏灯，是因为读书的时候有一次你起夜摔断了腿。阁下就是有毛病，睡觉非得留灯，光线刺眼，弄得我睡眠质量极差，我每晚只能用被子蒙住头睡觉，烦都烦死了。勉哥，你脾气真好，这都能忍。所以后来和你住在一起后，我就养成了这个习惯，怕你半夜醒来再磕着碰着，但这些你都不知道。我一直以为他怕黑，我甚至还在江念念面前抱怨过他的习惯。原来那盏灯一直是为了我留的，我到底干了什么蠢事？我不信。祝贺夏，你出来和我当面谈谈。申冕，今天是我的婚礼，请你自重。你是陆米航和夏20年前搬走的那个邻居。一个20年没回过村子的邻居，就算今天排场再大，也不过是个没有感情根基的空壳，根本比不上我这10年的朝夕相处。20年前的娃娃亲，小孩子过家家，没有感情基础的婚姻就是一盘散沙。他和我谈了整整10年，他跟你结婚就是为了报复我的一时冲动。你确定要娶她？你就不怕他明天就后悔？
你捡个破鞋，你得意什么？他那一眼毫无波澜，却写满了胜局已定的极致无趣和蔑视。他甚至连一个字的反驳都没有施舍给我。这种绝对的无视，比杀人还要诛心。你都在你们那坛合金酒里养鱼了，昨天当着全村的面把酒塞给别的女人喝，今天又跑到大街上抱着个破泥巴罐子。你现在在这里装什么情圣？恶心给谁看？周成，这衣服，你早就知道他要结婚，你早就知道他要结婚！你早就知道，你们昨天在祠堂里串通好了演戏，是不是？你为什么不告诉我？我不知道，我只是以为按照你们村里的规矩，你这次回来终于要开那坛酒。我以为你会当众求婚，以为你们会就地结婚。我是为了何夏，偷偷把我们2年前就看好的伴牛服塞进他行李箱，大老远带过来的。谁知道你根本不做人。你说你们在一起10年，你居然还有脸提这10年？你知道他这10年是怎么过的吗？你刚毕业去城里找工作那年，镇上的张局长托人来说亲，条件随便开。他为了等你这句虚无缥缈的承诺，把人家送来的礼盒原封不动的退回去。他在院子里跪着求他舅舅别逼他嫁人。这件事我知道，只是我当时觉得得意，把这当成是祝和夏对自己死心塌地的证明，从未觉得那是祝和夏的牺牲。你知道他妈临终前拉着他的手，他磕头的时候是怎么说的吗？妈，沈庙会娶我的，他答应过我的，您放心走。他在你身上赌了整整10年，他把他自己所有的后路都堵死了。结果你呢？你在这坛合金酒边上和你那个好师妹不清不楚。没有，你甚至还要叫你妈打电话骗何夏说8字不合，金莲结婚会破财。沈冕，你的良心是被狗吃了吗？我的老天爷，居然是撒谎推脱的！呸！不想娶就直说，搞这些下三滥的手段，真不是个男人。还以为他多深情呢，原来是个又当又立的伪君子。我不是这样的，我必须撇清关系，我不能身败名裂，我只是粗心，我不是出轨。周成，你别胡说，我跟年年，我跟他只是同事，没有别的。他昨天就是嘴馋，我那是当着大家的面不好意思拒绝他，大家都是一个公司的，我能怎么办？我妈打电话是因为老人家迷信那些东西，我本来打算今天从买了新酒就去城里和他解释的。我跟年年真的没什么。没什么，他要喝你们埋了10年的合金酒，你亲手刨出来让他喝。他昨天在祠堂里当着全村人的跟你撒娇，你由着他撒，这叫没什么。哎呦，你以为别人都是瞎子吗？你一边把祝昭当跳板，吊着他回村买酒，一边又借着这层关系，天天往沈墨跟前凑。你喝醉了要沈墨接，想喝酒了要沈墨刨，你两边都想要，两头都同时，要不要脸？周成姐，你真的误会了，我跟冕哥真的什么都没有，都是昨天大家在起哄啊。周成，你闭嘴！这是我和夏夏的事儿，你别把年年扯进来。我扯他？你到现在还护着这个绿茶？你知道何夏为什么偏偏要在今天必须结婚吗？让让，都给我让让！急死我了！前面到底谁家办喜事儿啊？你这小年轻怎么这么没素质，赶着去投胎啊？踩到我脚了，你没长眼睛啊？哎呦喂，看个节！
程姐，你怎么在这儿？你不是昨天拉着行李箱和我姐回城了吗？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今天到底是谁结婚？我姐呢？哟，这不是咱村那个考上大学的高材生争祝招吗？你这亲姐出嫁，你居然躲在外面剥花生看热闹！程姐，你说话呀！大娘说的是真的，是不是我姐在轿子里？这男的是谁啊？他凭什么娶我姐？滚开！沈面，我刚才问你，你知道何夏为什么非要定在今天结婚吗？因为他没接到那坛酒，因为年年松了手，那坛酒碎了，他觉得彩头不吉利，所以他跟我赌气，所以我连夜去买了一坛新的，10斤重，我今晚就可以重新给他埋下去，只要他愿意。赌气？沈面，因为在起风礼那天，他喝了合金酒。喝了？那坛酒他连碰都没碰到，坛子就被摔碎了，他怎么可能喝了合金酒？不是你给别人喝的那坛，是20年陈酿。刚才和夏在轿子里说20年的时候，我以为那只是一句为了激怒我而捏造出来的荒谬谎言，怎么可能是真的？这不可能！在那天之前，那坛酒加了悬崖上的野蜂蜜，混着栀子花香，在村口老戏台边的那棵大槐树底下，整整埋了20年。20年前，2个5、6岁的孩子在那里玩过家家。何夏扮新娘子，她摸出一个小酒坛埋下去，所有人都以为那是小孩子过家家的游戏，甚至连何夏自己都忘了。她忘了，可是有人没忘。哎呦，这个酒精味道怎么这么刺鼻呀？20年！我一直以为我是这场感情博弈的庄家，我以为何夏绝对舍不得我这10年，所以我才敢肆无忌惮把酒给江年酿，才敢推脱婚期。可是我这10年，我引以为傲的付出，居然连个零头都算不上，这就是个天大的笑话！过家家，那只是5、6岁小孩子的过家家呀，那怎么能算数？那怎么能算数？那怎么能算数？怎么不能算数？你昨天在祠堂里逼着何夏原谅那个绿茶江年的时候，不也是拿着你们村的规矩说事吗？你们18岁买的坛子埋了10年，但在开启的那天，你却理所当然的把它递给了别人喝。是你亲手把你们的规矩砸了，然后你转过头来，厚颜无耻的告诉何夏这不算数。现在人家陆总守了20年的和名酒挖出来，里面装的是最好的牙蜜原浆，封条原封不动。你跑过来指着别人20年没动过的酒，大喊大叫说过家家不算数。神秘，在这个世界上什么才算数？是不是只有你定的规矩才算数？是不是只要你反悔了，别人就必须像条狗一样在原地等你？这20年根本就没有感情基础，何夏是不可能爱上他的。你们埋了10年又怎么样？人家等了20年，把这当成命。强姐妹，这就是咱们村的大情圣，装不下去了吧？自己拿个破泥巴罐子糊弄人，还真以为别人非他不可呢？我要是小夏，别说20年的青梅竹马，就算是个叫花子我也嫁，绝对不跟这种自私的伪君子受一辈子委屈。吉时已到，不要让这种无关紧要的垃圾误了我夫人的时辰。起轿。吉时到！起轿！不能起轿！何夏，你不能走！何夏，我错了，我真的知道错了。你回来好不好？神经病啊！撞什么撞？滚开！那是我亲姐。沈冕算是废了，
但无论那穿中山装的男人是谁，我作为祝和夏唯一的亲弟弟，都有绝对的资格去干涉这场婚礼。血缘就是我最强的通行证，我不能就这么被他们甩下。我是他亲弟弟，他结婚这么大的事儿，怎么能连我这个当弟弟的都不通知？这不合规矩。你这时候想起你是个弟弟了？你姐被欺负的时候你在哪儿呢？关你们屁事！这是我们老朱家的家事。姐，你给我出来把话说清楚，你是不是疯了？程姐，你打我干什么？我是他亲弟弟，你凭什么打我？亲弟弟，昨天在祠堂里，江年年把那坛合金酒抢过去喝的时候，你这个亲弟弟在哪儿？那不是年年说他想喝，都是一家人，计较那么多干嘛？真是个养不熟的白眼狼。他想喝你就让他喝。河下的酒坛子被江年年故意摔在地上碎了一地的时候，你这个亲弟弟不仅没帮他讨一句公道，反而站在旁边怪他小气，怪他不识大体。你吃了和夏10年省出来的白水面条，吸着他的血读完了大学。现在为了讨好一个根本看不你把你当猴耍的绿茶，你转过头来拿刀子捅你亲姐的心窝子，你算什么男人？你算什么亲人？现在他受够了，他要走了，你跑过来摆什么亲弟弟的谱？你连他被外人欺负了都不管，你有什么资格来掀这块轿帘？你不配。何夏，你真的结婚了？怎么也不通知我们一声？我可是从小和祝和夏一起在村里长大的青梅竹马，我一直是我们这群人里最理智、最公允的旁观者。就算他要赌气结婚，至少也该告诉我这个自己人啊！又来一个脸大的，你这话什么意思？我是和夏从小一起长大的，我关心他有错吗？他结婚连朋友都不认了。朋友？昨天他被江年年摔碎酒坛子，被全村人看笑话的时候，你这个发出来让他来给砸他场子的人道歉，你管这叫朋友？就是，这发小当的也太偏心了，专帮外人欺负自己人。 20年前老戏台边上那场过家，你也是在场。你当年还装模作样的当了那个主婚人，结果这10年，你和沈冕称兄道弟，看着沈冕怎么糟蹋和夏的感情，你连个屁都不放。现在你跳出来装什么李仲克？你既然选了站在沈冕那边，那和夏的这杯喜酒，你就连闻一下的资格都没有，滚回你的角落里去，别在这丢人现眼。 20年前老槐树底下的那场过家家，我居然真的忘了。那天阳光很刺眼，5岁的我手里拿着一根狗尾巴草，站在陆明涵和祝和夏中间，装模作样的喊了一句“一拜天地”。哎，冕哥大气，跟着冕哥混，天天有肉吃。这10年来，我早就习惯了享受沈冕买单时的阔绰。昨天在祠堂里，我不过是怕沈冕下不来台，以后断了我们的酒肉交情。 我以为我只是在维护兄弟的面子，但我竟然没有意识到，当我在利益面前选择站在沈脸那边的瞬间，我就已经亲手撕毁了自己作为发小和主婚人的全部资格，我连喝杯喜酒的脸都没有了。不信，我10年的感情怎么可能比不过一个20年前的过家家？只要他看我一眼，只要那块厚重的铰链能再次掀开，只要他露出一只手，只要他看我一眼，我就敢直接冲上去。我不在乎什么陆美景，我不在乎这顶八抬大轿，我不在乎全村人的嘲笑，我会扑过去，把他从那顶轿子拖出来，他只能是我的。夏夏。 这块大红轿帘所承载的绝对无视，比刚才周成狠狠抽中招的那一张还要重上1000倍。它就像是一座沉默而巨大的冰山，将沈曼那点可怜的试图通过抢婚来找回最后尊严的幻想撞得粉碎。这排场太疯狂了，疯狂的刺眼。阿姨您放心，我以后一定会8抬大轿，风风光光的把何夏娶进门，绝不让她受委屈。
踩下去吧，把我的手踩碎吧，至少肉体的痛能让我暂时忘了这钻心剜骨的耻辱。轿子带我曾经触手可及的爱人，带着我10年的青春，从我身边无情的越过了。为什么会变成这样？昨天傍晚，何夏提着行李箱走出巷口，那个背影也是这样缓慢、平稳，没有任何留恋，没有一次回头。不能就这么结束，我不能在这场属于我的10年大戏里，以一个被无视的垃圾身份收场。即使我输得一败涂地，即使我连靠近那顶轿子的资格都没有，我也必须在这场婚礼上强行砸出一点属于我身边的声响。我要让所有人都记住我。我不能就这么像个笑话一样被抛下，我必须在这场婚礼上砸出属于我身边的声响。哎，你这是干嘛？疯了？你快松手！这是人家结婚用的东西，抢什么抢？你大爷的！何夏，你休想就这么轻描淡写的摆脱我！休想！10年，我陪了你整整10年，今天就算死，我也要让你记住，这10年到底是谁给你的！他要干什么？快躲开！这疯子要放炮！你给我看清楚了！既然我留不住你，既然我连靠近轿子的资格都没有，那我至少要在这场婚礼上砸下我最后的烙印。今天我申免，为祝何夏送婚。作孽呀！早知今日，何必当初？人都走远了，放个炮给谁看？10年感情就这么被他自己做没了，现在哭给谁看？感动自己吗？他就是觉得没面子，这男人到最后一步了，还得给自己加个深情的戏码，真让人恶心。祝何夏，你听见没有？你一定要幸福！沈冕，别在这自我感动了，你这句迟来的祝福比地上的垃圾还要廉价。何夏的幸福从今天开始跟你有半毛钱关系吗？疯了，都疯了！沈香，你为了一个不要你的女人把自己搞成这样，那我算什么？我昨天被全村人看笑话，到底算什么？姐，对不起，是我混饭，我真的知道错了，你别不要我这个弟弟啊！10年的时间，你把他变成了一场笑话。从今天起，他的人生，你连旁观的资格都没有。漫天的彩带还在继续往下飘落，将我脚下那滩混着劣质白酒的泥水盖上了一层厚厚刺眼的红黄色，彻底掩埋了我可笑的10年。这沈冕真是疯得不行，吓老子一跳！别管他，陆老板的喜事，吹响点，把那晦气声压下去。他这又是要干嘛？低头认错。这时候认错有个屁用，迟来的深情比草都贱。行了，鞠完躬就赶紧滚边去吧，别在这挡大路了。没看见人家都不稀罕看你一眼吗？
你一定要幸福。幸福，我的幸福从来都不需要你的施舍和迟来的祝福。夏夏，我错了，我真的知道错了。这块碎片是我10年青春的尸体，也是我看清沈冕自私面目的铁证。这10年我不欠你的，沈巍，再也不见。今天终于要开合基酒了。10年前沈迷随口说过一句，你穿蓝色裙子好看，我今天特意穿了这件，他一定会当众向我求婚的。何夏，陆本豪，你怎么回来了？自从10年前我妈葬礼后，这是我第一次在线下见到这个20年前就搬走的老邻居。帮我荐荐酒。你是9村的非遗传承人，舌头比机器还准，帮我品品。这酒看坛身年份不短啊，谁的酒？你喝了就知道了，帮我品品，值不值得等？20年，至少20年。青稞的比例不对，比咱们村的老配方多了整整30%的芽蜜，但因为埋的年份够久，入口完全不腻，回甘很长，后调里甚至加了栀子花。这酒到底谁酿的？手艺极好啊！我求我妈给我留的。这么巧，我今天也有一坛埋了10年的好酒要开，到时候我也给你留一口。哎呀，沈茂那边已经开始刨坑了，我得赶紧过去了。那是一种跨越了20年光阴，依旧粘稠、厚重，被人死死记在心底的味道。压酒！花轿落地了。过去的10年已经被我亲手埋葬，从今以后，这块碎片只用来提醒我，永远不要再在垃圾堆里找男人。陆总，吉时已到，请新娘子下轿吧。咱们这排场，全海城都找不出第2家。我的新娘，我亲自来接。陆总等了这么多年，今天总算是得偿所愿了。这朱家千金真是好福气，被陆总这样的人捧在手心里。何夏，20年前的合金酒我已经挖出来了。这20年，我每一天都在等今天。现在，把手给我。那坛酒我尝过了，味道如何？值得你等吗？回甘很长，是我这10年从未尝过的心安。从今天起，你不需要再做任何人的退让。不吃香菜就不吃，想留灯就留灯。在我陆明寒这儿，你只需要做祝贺夏。好，让你久等了。新娘子下轿，鸾凤和鸣，富贵荣华，白头偕老喽！10年了，今天我终于找回了自己，一切都不算晚。在想这一切就像做梦一样。在想什么？10年前我以为那条泥泞的小路是我人生的全部，却没想到真正的归宿在这里。这不是梦，何夏。从今往后的每一天，你只需要做你想做的事。
他是爱我的，他照顾了我10年，他一定只是在和我赌气，我要去找他。何夏，祝何夏，你出来见见我，我知道错了，我真的知道错了。何夏，10年的感情你怎么能说忘就忘？那个何金酒我重新给你买，我照顾你一辈子，你原谅我好不好？江年年那个贱人我已经把他赶走了，我心里只有你啊。陆先生，你让我见见何夏，他只是被你的钱迷了眼，他心里爱的人是我，我们在一起10年啊！10年，沈波，你所谓的10年，是他为你忍气吞声，还是抢走他母亲留下的遗产给绿茶挥霍？我敢，我有。你以为你今天还能站在这里撒野？凭的是什么？凭的是何夏不屑于再看你。如果在24小时内你还没有消失李江城，我不介意让你们沈家彻底消失。滚！听说沈冕刚才在门口被陆总收拾得像条丧家酒，真是活该。早知今日何必当初。对于不重要的人，连恨都是浪费情绪。姐，我是祝昭啊，你最近过得好不好？姐夫对你还好吗？有事吗？姐，我知道错了，之前都是我不懂事儿，被江年年那个狐狸精迷了心窍，还跟着沈薛哥一起气你。我知道你最疼我了，你省吃俭用供我读书。姐，我现在知道谁才是对我最好的人了，你能不能跟姐夫说一声，在陆氏集团给我安排个经理的位置？我保证以后好好听你的话。何夏呀，我是云旭哥，之前是我糊涂，拉偏架没看清沈脸的真面目。你看咱们从小一块长大，你现在嫁入了顶级豪门，能不能帮哥的公司牵个线做点生意？祝昭、云旭，曾经我以为血缘和情分可以包容一切，我对村里的忍让也在石山鸡的偏见里消耗殆尽。姐，你不能不管我呀！我叫祝何夏，不再是你们随时可以索取的牺牲品。我已经开始了新的生活，而你们永远留在过去的泥潭里吧，别再打来了。在陆美江无微不至的支持与顶级资源的倾注下，我创立了属于自己的非遗酒文化品牌夏之酿，结合了母亲留下的古法酿造工艺与现代化精细管理，将酒村濒临失传的牙密酿酒技术发扬光大。祝女士，作为最年轻的非遗酒文化传承人，是什么支撑着您从一个普通的小酒村走上国际舞台的？是底气，也是爱。曾经我以为酿酒是为了取悦别人，换取一份卑微的承诺，但后来我明白，真正的酒香来源于对自我的坚守，以及那个愿意尊重你、守护你所有光芒的人。陆总，你别紧张，何夏身体素质好着呢，医生也是顶尖的。我宁愿受罪的是我。恭喜陆总，陆夫人顺利产下一个小少爷。辛苦了，何夏，谢谢你。傻瓜，哭什么？看看我们的宝宝。给他取个名字吧，就叫陆念夏。陆闵行念想了20年的祝何夏，也是我们爱情的见证。小念夏满月这天，陆氏庄园举办了一场低调却极其奢华的满月宴，没有繁复的社交客套，邀请的竟是真正关心祝何夏的至亲好友。10年前在老槐树下，你没有喝到的合金酒；20年前在栀子花树下，我许你的承诺。何夏，这一杯才是我和你真正的合金酒。